Hello， 亲爱的朋友，今天有睡好吗？许多人因为另一半鼾声而困扰不已。但您知道专业的止鼾门诊与家中自我调理的差异在哪里吗？一般不管是儿童或是成人族群，不外乎规律的作息，避免烟酒的习惯。但打呼这一块是疾病的初期表现，所以还是要以医师评估过后，才能给予病人最适当的建议。治疗方向有装置式或是手术方面的治疗建议。晚安，我是廖医师，欢迎你在底下留言并分享你最近的睡眠体验。